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视频。我们常说各个国家都有自己的文化，而且有不少即使是邻国，文化差异也让他们显得格格不入。我国作为亚洲最大的国家，接壤的国家很多，所以在边境经常能看到各种的奇风异俗。不过还有一个说法，即使文化差异再大的两个国家，边境一些农村的生活方式差距也不大，因为距离比较近，所以在地方风俗上也会互相感染。至于这个说法准不准确，来看看中越边境的对比吧。越南是一个相对落后的国家，从中越边境走出去没多远就能看到越南村落。虽说同样是农村，但和中国农村相比，可以发现其中还是有很大差别的。越南农村的生活方式相对质朴，很少有专门的厨房之类的地方，都是直接拎着砧板在门前的地上切菜洗菜生火做饭。越南饮食也比较清淡，基本上以水煮为主，把处理好的蔬菜肉类放到锅里一煮，再配点简单的调味料，一道越南菜就出锅了。而相比之下，中国农村就要整洁一些，毕竟我们还是比较喜欢在家里做菜，而且很多农村都淘汰了柴火，用上了天然气，所以环境相对来说没有那么杂乱。当然除此之外，还有中国的农家菜，各个地区都有不同的特色，有些地方甚至走出三里地都能吃到完全不同的菜系，所以至少在吃这方面，中国农村还是要比较靠谱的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呢？好了，今天内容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小伙伴记得关注、转发、评论、点赞哦。